昨天是中秋节，但是天气不好，很可惜，很多地方都看不到月亮。像是在台中，傍晚的时候下起了雨来。原本预计要举办的千人烤肉活动，最后只剩下300人同欢。但是呢，雨势没有浇熄他们的兴致，这些人干脆穿起了雨衣，在雨中来烤肉，还直呼这感觉真的很特别。中秋夜烤肉夜，台中却天空不作美，下起雨来，但还是浇不熄民众的热情，干脆冒雨烤肉。不是撑伞，就是穿着雨衣蹲在烤炉旁，边刷烤肉酱边烤肉。但雨一直下，肉跟雨水都和在一起，民众还是玩得很尽兴。撑雨伞吃烤肉，不错哦。来这边烤肉还撑着伞，感觉怎么样？不同的体验，大人小孩吃得很开心。这场烤肉晚会原本号召2000人共襄盛举，但哪知道傍晚开始下大雨，很多人干脆放弃跑回家，剩下的300人风雨生信心留下来继续烤肉。超棒的，怎么说？下雨有一种特别的感觉，从来没有这样子体验过啊。感觉很奇妙，实在很另类。原本以为看不到月亮了，但还好8点雨停了。6年来最圆的月亮不时在云中露出，让民众可以边赏月边烤肉，度过特别的中秋节。东森新闻陈伟峰、陈永义 SNG 小组台中报道。